Join me in welcoming to the stage George Strait and the Ace in the Hole Band. Thank you very much. It started way back in third grade. I used to sit beside Emmy Lou Hayes, a pink dress, a matching bow, and a ponytail.Kissed me on the school bus, but told me not to tell.如果你问我香港音响代理商哪一个手上拥有最多的高级品牌的话，我第一个想到的代理商就是 Jellis 极品音响。实际上，极品音响通过这么多年的这个变化，是有很多欧美的这个音响都悄然声息的这个没有了。或者是这个倒闭了，比如说像当年的这个 Wadi 啊 Cello 啊这些，以前当年都是属于这个 Jellis 的，它慢慢时时轮回，时时变化。其实现在 Jellis 手上的这个品牌，在我看来还是一等一的老卵。你看啊，这个展房，咱们说先不说它搭了，其实按照 Jellis 的这个，咱们说它手下品牌的话，它搭三个展房我相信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次它有两个展房，你看我们说一个细节，第一个展房里面用的器材架是 HRS， 然后跑到第二个展房里面，你会发现用的器材架是德国的 FE。 OK， 第二个展房呢用的器材呢是围绕 MBL 扬声器所展开的，他们用的是 MBL 的这个101 E Mark II 落地型扬声器，然后用的是Noble 系列的这个 N11 前级和 N15 单声道后级来推，然后CD 音源应该是，我想想应该是 N13 CD。 那么这套系统呢，我听下来的感觉呢是，当然我要告诉你推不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是101，如果它是配
Noble 系列的这个其他的小的扬声器，我觉得可能还行。但是现在你的难度是次旗舰，也就是这个 Extreme 下面的这个，就至尊葫芦下面的大葫芦。那我觉得用单单出动这两个N15，我觉得是无法驾驭的。所以，但是你还可以听得到，就是声音非常的这个宽松，因为它是360度这个开声的，所以声音非常的这个宽松，然后声音非常的自然。NB2 的这个声音就是给你感觉很真实，很自然，没有什么好像这个声音的这个劣化。很松弛的这个躺音这种感觉，然后他们还用了这个Mergen 的这个 Nadec 的这个一套啊，有一套这个高级音源放在那边。那么整体呢，我看下来的这个感觉呢，就是说NB2 的这个用家呢，基本上是房间相对比较大一些的。然后呢，就是你希望家里面有多个皇帝位，而且你希望不是说正襟危坐的，而是你是希望就是说在不同的这个地方能够听到同样，甚至在扬声器的背后，你也希望能够让更多家里面的这个成员聆听的话，我觉得 NB2 是非常好的。而且 NB2 有一种特质，就是让你听上去感觉不刺激，不会耳朵出血。我这样讲。尤其是在你听有一些古典音乐的时候，它是非常朴素和到位的这个演奏家。现场还有一对喇叭，这个是他们可能新代理的，一个法国的这个牌子叫 Diptyque，这是一个屏风的这个喇叭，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个 video 里面有拍的，没有接，但是他穿了一个非常有场景感的这样一个防尘的外套，然后呢，但是你看这个音箱实际上是他单独的有个高音是放在旁边的，那个是一个履带的这个高音，然后整个音箱蛮薄的，就有点像什么呢？让你感觉有点像 Magni Pen。声音怎么样？我没有听过，不知道。那么当天开声，据说那个扬声器大概是1万多欧元这样子，就是在法国。那么希望以后有机会可以听得到。NB2，这次的 NB2 和这个 Wilson Audio。Jellies 的演出都非常不错。